好，我们再运行一下。接下来我们要点这儿，点这个地方就要下一个子儿。首先呢，我给全局变量给两个 var black 赋值与 new image var white 赋值与 new image， 然后 black 点 src 赋值与Heather， white.src 赋值于 Bether。 那这两个写成全局变量就是初始化这个图片，初始化图片。那当我单击它的时候，单击这儿的时候，单击这个画板的时候下一个子，所以我们将来要用一个onclick， 那么调用一个 plain 单击，其实我们要得到这个事件，得到这个 x 和 y 的坐标，所以我们需要一个 event， 给一个参数叫 event， 所以我们在这儿就要写一个 function plain。 那这个呢是初始化棋盘，SADW 初始化棋盘。这个呢是下子儿，点这儿我需要得到用户点下鼠标的 X 坐标和 Y 坐标。 alert 一点 clint X， 看这个值对不对，点下去的 X 坐标看对不对。581502，这 X 坐标好像不太对，这儿应该是00，这是501538579，这儿应该是有500多像素，这儿应该是有500多像素。我想想，点一下的是501644，这个坐标还是有点麻烦，我们还得，再来一个 alert cn， 这样吧，我这定义两个全局变量。var cn var ctx， 这个就不用 var 了。我要得到 cn 的这个左它所在的位置是多少，那么要 cn 点 left， 看一下 left 是多少，应该是500像素。好，点一下Undefined， 没有定义，500，没有定义，第二个值是500。这个算起来比较麻烦，因为我们这个浏览器呢是剧中的，剧中的话我们应该，我想想怎么做，剧中的话我们要解去500。离左边是500个像素，我也可以这样做，得到屏幕的宽度减去600除以2就是它的坐标，看这样计算对不对啊。得到屏幕的宽度那就是screen 点 width 解去600除以2，因为我这个屏幕是剧中的，因为大家浏览器的大小可能不相等啊，都不一样。好，运行一下。
500，500没问题。也左边是500像素，哎，那我们这儿定一下 var left offset 就赋值于这个值。Ctrl X 等于它。那 y 呢？我看看 y 要不要计算。y 的话，比如说 x 坐标赋值于1.clint x。解去我们的left offset， var y 赋值一点 clint y，alert 一下 y， 看 y 的值是多少。这个地方有个偏移，这个比较麻烦。比如说我们点一下这个地方，32吧 ，y 就32吧。好，那就是 y 解去32。这两个是得到鼠标点击的坐标，点击 canvas 的坐标，点击 canvas 的坐标。那知道坐标了，我们要知道，用户下子下到哪一列了。那比如说我们点了这儿。点了这个地方，比如说我点了这儿吧，点了这儿，这个的一半处，点了这个区域。比如说我们点了这个区域，要在这儿下字儿。点了这个区域，要在这个地方下字儿。点了这个区域，要在这儿下字儿。我们现在要通过这个坐标来计算多少行多少列，计算这个事情。这个地方我们得推导这个算法。假如说我们点了 x 的值，因为一格是40。一格是40像素，一格是40像素。假如说我点了40，假如说我点了44，假如说点了44，应该在第44，应该在第一格。你说我拿44除以40，取于40吧。44取于40，那也就是我用 x 取于40，当它小于我们的40除以2，小于，我看看 x 取于40小于40除以2的话，比如说我点了44在这个位置，44，那要加个一，好，先把这个算法写出来。好 ，ESC 退出，这个地方自己得推导一下，是比较麻烦，做个判断。如果，那我们在这儿定义两个变量 row 和 col， var row， var。call， 如果 x 取于40小于我们的40除以2，那小于我们的20，那么 row 就赋值于 x 除以40， x 除以40取整，x 除以40加一，否则的话 ，row 就赋值于 x 除以40减一。那么 alert 一下我们的 alert 我们的 row， 看这个坐标对不对？好，刷新一下。好，点一个这个地方，2.225，3.225，
零，这是零，一，二，小于的话，啊，小于应该是减一的，这应该是减一的，减一，这是加一 ，Ctrl S， 好，刷新一下。好，有点问题。好，我们看什么地方有个问题。这儿给个分号，难道分号的问题吗？好，再来一次。这儿可能程序写错了，检查一下。好，这儿写错了，这地方应该是 else。这个工具呢，有时候一下写一对儿。好，再运行一下这个程序。嗯，还不对。哎，又少了括号。Ctrl S， 刷新。好，单击一下这个地方，第零，这儿一零，刚好的零，0.25，这不对啊。一，这是零一，单击下这儿，-0.72，点击这儿是一，0.25，点击这个地方，0.19，0.199，二。三，这还是有问题，这个算法还是不对啊，我想想再改一下。 x 取于它大于等于20加一，负责就是减一，把这转化成整数啊。 parse int Ctrl C Ctrl V Ctrl S， 好，再来试一次。我们点这儿一，说明对着呢，点这儿二，点这儿二，零一二，点这儿的话是二，是零一二，点这儿应该是三呀，点这儿应该是三，怎么是二呢？哦，对，零一二，点上应该是三，这不对，点第一个零，点这儿大于是一，对着呢，点这儿是零，零的话我们要减一的，40，啊，这样，好，再试一次，这个算法比较麻烦，点这儿一，点这儿怎么成零了？点这儿成零。这个值，比如说这是40，如果是42，推一下，我们这算法错了啊。它取于大于等于20的话，它否则我们应该是刚好的，不应该减一啊，不应该减一，没有减一这一说。好，刷新一下，点这个一，点这个二，点这个二，这样就没问题了。X 坐标算对了，那么再算 Y 坐标。如果同样的 y 取于40大于等于20的话，好，把这复制一下 Ctrl C， 那这个呢就变成 call
这呢我们是初始化行列，这样的话这个肉和扣就有值了。那知道坐标了，我们就可以画图。知道坐标了，我们就可以画图。那怎么画图呢？CTX 点 draw image。那我们比如说，我们先画一个黑子 black。X 坐标呢，我们就是 X 坐标和列有关系，那么就是 col 乘以我们的40。Y 坐标和行有关系，那就是 row 乘以我们的40。原模原样往出画。好，运行一下，看能否画图。好，单击一下。还是坐标不对啊，坐标注意应该放到这个坐标应该解去 x 和 y 应该解20才行，这地方应该再解去一个20像素，再解去一个20像素。好，重来一次。好，哎，刚好。对呀，这儿怎么画到这儿去了？哎呦，坐标还是没有算对啊。那我待会儿再算一下坐标，然后这小节呢，先讲到这儿。